这个东西大家都见过吗？这个东西在网上12块6毛钱，但是在特定的情况下它就值180。什么情况下它值180呢？就是你家里的油烟机风轮一响，吸力小，请维修师傅上门更换这个就需要180。其实这个东西就是油烟机的风轮，更换这个东西特别简单。首先拔掉电源，先拆掉滤网上这几个螺丝，把滤网拿下来。这个就是油烟机的风轮，把这个螺丝拧松，这样风轮就可以取下来了。然后去网上买个一模一样的，重新给它装上就可以了。你老公有手就会。我是京东家电维修尹师傅，关注我，家庭维修不踩坑。下一期你想看什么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